现在换歌来得及哦。好，你是老萧的粉丝对不对？那你有什么话对他说吗？来，赶快先稳定一下你自己的心情哈。先放松。我昨天生日，然后我今天看到萧敬腾，我非常开心。什么东西？你在讲什么？哎，你的霸气都不见了耶！昨天生日，今天很开心。好，那我们先祝你生日快乐哈！希望老萧偶像力量能够让你顺利的晋级。再稳坐冠军的宝座 ，OK。老萧，你可以为他加个油吗？他是你的 fans。好，我唱生日快乐歌给你听。好，让他放松。阿玛老师，好，你要什么 key？ 什么 key？ 我要一小段下来。这 key 可以哈。好低哦，低 key。太瞧不起老萧。Happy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。他叫佳音。Happy birthday。哇，害羞，佳音害羞，太爽了吧！太爽了吧！我没有看过你这个样子哎，太开心了，很凶哎！我真不知道这是帮他还是害他，我觉得他现在反而心情没有办法太稳定哈，身体很热。好，马上开始今天的演唱，好，不让他犹豫。放松，投票通道，请开启，加油，佳音。